5年的牢狱之灾结束在今天。刺眼的光从监狱外照进我满是冰冷的双眸。当年身为沈佳雪的老公，却被她亲手送入监狱，我才明白他本就是个没有心的人。多年真心换来的婚姻，本以为一切修成正果，却不曾想我成为了他公司出事后的牺牲品。出狱后迎接我的却是一份离婚协议。我和我的整个家族仿佛是沈佳雪用完就丢的垃圾。既然这样，你送我坐牢5年，那我还你个死刑。新仇旧恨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们慢慢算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我叫江浩，是名门望族的江家的小少爷。但16岁那年，整个家族惨遭变故，至此车祸、疾病、破产，在这个家族里接踵而至。只因在同一年，我遇见了她，沈佳雪。5年前，她向我提了结婚，但这场婚姻不是为了爱，而是为了骗我在她公司的法人上签字。不久，公司出事被查封，所有的罪名都扣在了我的头上。你的意思是说，如今沈佳雪和我结婚，也只是为了利用我，和当年利用江家一样？当我将我前半生的经历娓娓道来时，面前名为唐天金的男人表情中除了诧异，还带着几分怀疑。他是沈佳雪的未婚夫，而我是沈佳雪的老公，说来真是十分可笑。半个月前我刚刚出狱，本以为会是新生，没想到得到的却是母亲病逝和弟弟被他挟持的消息。那晚一份离婚协议赫然打到我的脸上，抬头望去是那女人不耐烦的嘴脸。识相点签了这个字，兴许还能保住你那个可怜的弟弟。弟弟带着哭腔的声音从他手机里传来，我心都要碎了。是我没用，才让年仅10岁的他经历了这些。我知道我的价值已经被榨干了，他要跟更有价值的人联姻，让公司继续繁荣，就必须先把我踢掉。我瞪着他，恨意在心口翻涌。沈佳雪，你做的这些事就不怕遭报应吗？报应？可我做事至始至终不都是以你的名头吗？他捏着我的脸，高高在上的模样深深映入脑海，永不敢忘。如果不是你的名义，江福怎么会半夜开车出门？分明是你创办了黑色产业，入了监狱。就连你弟弟，我说的都是哥哥把你卖了。这样看来，江浩，分明你才是这个罪当万死的人啊！他以胜利者的模样打量着我，我的眼泪充斥着眼眶，恨意在心间涌动。是啊，都是我，是我引狼入室，是我一直沉溺在他编织的美梦里，引来江家的衰败。我的崩溃让我猛地站起，脱离他的手，狠狠伸手掐住他的脖子。我用了死劲，似乎是决心将对沈佳雪的恨和对自己的忏悔的全部撕碎，窒息让他痛苦。当他甩脱我的时候，脖颈处已经能看出几个青紫印记。我笑着靠在墙上，喉咙出满是血的腥味。回忆骤停，此刻面对着面前这位衣着考究、脸帅气俊朗的男人，如今的沈佳雪已经不是当年那个无权无势的女人，她是赫赫有名的沈总，想要扳倒她不再是那么容易。我浅笑着细品了面前的咖啡，不急不慢地说：“唐先生，我没有能揣测他人动向的能力，我身上的悲剧会不会重演，自然是由先生自己决定。我查过他的资料，他和沈佳雪结婚没有感情，纯属合作关系。无论是公司发展还是社会人脉，互相都是对方百里挑一的合作人选。我从不抱有劝说别人的打算，此行我有更重要的目的。我这还有一桩生意，不知唐先生是否有感兴趣？”听到这，唐天金抬眸看着我，
明显起了兴趣。我将手里的合同摆上桌面。沈佳雪为了让这场联姻顺利，将公司的5%的股份转给了唐天金，以此来率先表达诚意。我提出2000万买下他手里沈佳雪公司的股份，他不由得挺直了身，眼里顾虑像雾一样散开。我知道他在想什么。商业联姻是这个圈子里的常事，以至于对家捏个假身份来扰乱名声，阻断联姻的事情也不占少数。他有顾虑也是正常，但像我这样堂而皇之的出现，还出手阔绰来买断股份，却是少之又少。他快速翻阅着合同的内容，抬眸时眼神少了些许警惕。沈佳雪给他的不过公司的5%，此时的2000万更像是给我之前的话盖了个保证章。眼见唐天金正要开口，却被我一通贸然的电话抢了先机。先生，前往记者发布会的车已经停在餐厅楼下，您尽快下来，不然时间恐怕有些来不及了。电话里头传来的声音不小，唐天金不好挽留，我只说让他深思熟虑一下，就草率地结束了谈话。复仇这条布满荆棘的路，我算是起了个头。尽管唐天金这个人是敌是友还没成定数，尽管2000万对于现在的我来讲根本就是一张空头支票。登车后，我回拨了刚刚那个电话。张律师，时间掐得很好，我果然没看错人。看似突如其来的电话，不过是我计划之内的事。先生，您说笑了，夫人走后还能为江家效劳，是我的福气。张律师自幼受江家的资助长大，母亲出事后一直等到我出狱，将江家最后的1000万交到我手上。从他口中我知道了母亲病逝的真相，那些被沈佳雪掩盖过去的肮脏袒露在我面前。我入狱后，沈佳雪变本加厉，在他的打压下，疾病缠身的母亲选择卖掉公司来明哲保身。张律师说，最后这1000万是母亲依着病床临死前托付给他的。先生，先生，张律师的声音从电话里传来，我才反应过来自己失了神。先生，这次沈佳雪筹备的发布会大多都是他自己人，只怕我们的计划凶多吉少，无关紧要。早在半个月前，我让张律师外传，沈佳雪经营的医疗服务产业因为用物质检不合格，出现多名新生儿智力障碍。如今消息即将败露，他在找顶罪人，流言疯传，内部人心惶惶，股票跌停。不得已，他决定召开这场记者发布会。但这场发布会他几乎是稳赢，所幸醉翁之意不在酒，只有点醒那些为他卖命的人，才能做到逐个击破。要知道，扳倒一棵大树，除了用斧头，还可以用白蚁。下车后是由沈佳雪的保镖护送到会议厅，与其说是护送，倒不如是挟持。记者还没来，沈佳雪吩咐后，偌大的会议厅只剩下我们2个人。他的脖子上戴着与他身份不匹配的丝巾，就是为了遮掩脖子上的痕迹。看着他稍显狼狈的模样，尽管满心愉悦，表面上依然面无表情。他对我的淡漠些许不悦，抓住我的肩膀，强歪我的脸，逼我面向着他。作为我的丈夫，就要有自觉，待会在记者面前收起你现在这副死样子。我打下他捏着我的手，拿纸巾擦了擦被他捏过的地方，随即嫌弃地丢在地上。无需你的说教，还请沈小姐放尊重点，弄伤了我，说出的话就没那么好听了。他正要开口说话，记者们蜂拥而至，会议厅的门被打开，只见他慌忙地将地上我丢弃的纸巾捡起来，换上和善的面孔，果真是一副衣冠禽兽的模样。
他挽起我的手，我想要挣脱，却被死死扣住。他俯身在我耳旁说道：“想想你那还在我手上的弟弟，沈先生，除了上述的问题，外传你老公为你坐过牢，这件事情你怎么看待？”这个问题显然不在他意料之中。他低头冷眼看了下我，好老婆的样子，差点没有维持住。不错，这当然是我安插进来的人。我老公已潜心悔改，一切已经是过去式。我不希望外人对此评头论足。无论怎样，他都是我的老公。沈佳雪用一句话敲定了我的罪名，边说边搂紧了我，伪装出护短的样子，好一副深情款款。紧接着下面传来窃窃私语，看来是真的了。没想到江家少爷品行如此恶劣。是啊，指不定当年的江家还干过什么亏心事呢，难怪落得这个下场，这样还不离不弃。沈小姐真是温柔又痴情。我正要开口说话，却被她一把捏住胳膊。她在提醒我那还在她手上的弟弟。刹那间，话被堵在了喉咙。此刻会议厅的门被砰然推开，唐天金从外走来。我心一沉，要是再有他来为沈佳雪作证，恐怕我的计划就真的泡汤了。不曾想，他抬手就将手中的一沓纸甩在会议桌上，好一副深情款款。那我们之间的感情又算什么？沈佳雪挽着我的手松了，她诧异着，对如今出现的场景始料未及。唐天金背对着一众记者，在沈佳雪不留意时，冲我使了个眼色。我收到了友军发来的情报。记者争先恐后地将镜头对准桌面上的结婚协议。我换上一副不敢相信的模样，颤抖着翻阅桌面上的东西，佯装成发现爱人出轨的老公，拿起签了字的结婚协议，在记者面前认真翻阅。我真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。那我这几年的牢狱之灾到底是为了谁？我扬手打了他一巴掌。这一巴掌我忍了很久，以至于他差点没站住脚。他捏紧着拳头，脸颊上不知道是被打的还是被气的，如今已是通红一片。他不敢动手，一旦动手，他打碎的可是他多年来经营的形象。可我不怕，我只不过是一个坐过牢的男人而已。刚才议论纷纷的声音再度传来，这么说来，难道江先生是为了沈小姐才进的监狱？结果出狱后又遇上老婆出轨。我看江家如今的下场和他脱不了干系。早闻他当年就是个无权无势的穷学生，还是江家接济才有了今天。现在看还真是农夫与蛇。我了解他，一步步爬上来的沈佳雪根本听不得这些。他用金钱和名望堆起的围栏，如今被众人践踏。如今无数相机对准他，他的扭曲、愤怒、敢怒不敢言被进一步放大。发布会结束后，手机里收到唐天金的来信：江先生，我为当时对你的质疑感到抱歉，这是我送你的第一份礼物，就当是多谢江先生事先告知了我实情。股份的事情不劳你破费，我会直接转让。像这种铲除祸害、为民除害的事情，自然要算我一份。发布会的风浪并没有掀起太大的浪，流传出去的视频几乎全是前面和颜悦色的场景，不用多想，定是沈佳雪动了手脚。股票回涨，舆论和风向向沈佳雪一边倒。那日错综复杂的一切就像没发生过一样。没办法，不知道真相的人众说纷纭，知道真相的人却被钱堵住了嘴。我不慌，倒是张律师看得焦头烂额，向我打来了电话：先生，网上的风向我都看了，是我没做好，哪想到都是徒劳。此时手机响起，眼瞅见一条消息弹出，我笑了。张律师，一座冰山
人们往往容易忽略那些藏在水下的部分，可那恰巧是它最庞大、最先开始融化的地方。那条信息不是别的，是沈佳雪的手下发来的。你要的东西我已经拿到了，救救我吧！我真的不想跟他干了。显然，现在沈佳雪一手创办的冰山已经开始融化了。我站在沈佳雪的公司楼下，如今巍峨耸立的大厦矗立在我的面前。明面上他已经改邪归正了，目前主要从事接待孕妇和新生儿的服务行业。我可太了解他了，他的野心和欲望绝不会止步于此。如今是我的第2次到来。刚出狱时，我就借着沈佳雪哄骗我时给我特权，轻易地查到了公司的财务报告。漏洞百出的财务报告一下子就验证了我的猜想。眼前的一切果然是挂羊头卖狗肉。代孕这条产业链，在我入狱后，它非但没停手，反而把它做得更大，藏得更深。只是发现这些远远不够。下棋之人从不在棋牌上，和5年前一样，他一定已经找好替罪羊。那场发布会上，身为她的老公却被爆出坐过牢，原因更是众说纷纭。我想内部早已动荡不安，毕竟连身旁最亲密的人都能下此毒手，更何况他们，大家都是刀尖上舔血的人，谁又愿意替别人受伤？他不会轻易以身试险来稳定民心。如今暂停了黑色产业的收入，他只能靠拉投资来维护繁荣的表象。我戴上鸭舌帽，戴上墨镜和黑口罩，由保镖护送到会议室。毕竟我可是号称准备师资千亿的神秘人 Max 先生。会议上，总经理讲得慷慨激昂。尾声部分，沈佳雪作为总裁，更是发表了未来的展望，可谓是诚意满满。众人眼中的沈氏集团，不过是经历了一场无关紧要的舆论风波，而抓住这个低谷期，在沈佳雪面前阿谀奉承，才是这场投资会大多数人的主要目的。我赵氏集团特别欣赏沈总的诚意，决定投200万，那我出300万，能帮贵公司渡过难关，是我孙某的福气。100万已经是我们公司能拿出来开的全部，还望沈总笑纳。我出3000万。我的声音顿时让聒噪的场面安静下来，只见众人纷纷回头看向角落里不起眼的我。早闻 Max 先生出手阔绰，如今真是百闻不如一见啊！沈佳雪先是一愣，眉头里的愁闷都消散了，嘴角更是换上了殷勤的笑。许是隔得远，我又刻意压低了声线，他还没察觉到不对劲。但沈总刚刚展示的报告，我还有些不太明白。要是能细讲清楚，抬价到1个亿，我想也不过是我们初步合作的一点点诚意。我不急不慢地往前走去，喜悦让他放松了警惕，他还恭敬地露出谦卑的模样。但讲无妨，能为先生解答是我沈某的荣幸，那我也就不客气了。依照我国的统计，目前新生儿明显处于下跌趋势，可沈总的客流报告违背市场规律，反而成倍增加，还1个亿呢！不想投别在这混淆视听，以沈总的势力拓宽海外市场，引进客流量，不是分分钟的事情。我的话还没说完，就被忙着献殷勤的人打断。我不急不躁，因为他以为的帮忙，却恰巧把沈佳雪逼上了绝路。他拓宽的东南亚市场本就没有消费能力，一旦拿上台面，有心人顺藤摸瓜，就能找到其中的黑色产业。哦，是吗？那沈总都扩宽了哪些海外市场呢？面对我的问题，他无法正面回答，情急之下想赶我走。保安，快请这位先生出去。既然先生不是诚心投资，就没有待在这的必要了。在座的都是人精，明明一句话
就能解决的事情，他却在逃避问题，那说明报告另有隐情。商业投资最忌讳的就是没有诚意。如今就是我想走，众人也不同意，眼瞅着进退两难，他慌了。沈总何必如此紧张？既然海外这条路行不通，除了作假，莫非沈总还有别的项目没有展示？我取下帽子，额前的碎发落了下来，随即口罩和墨镜也被我放进了口袋。我坦然地站在那，看到是我，沈佳雪吓白了脸。江浩，你别在这胡搅蛮缠。他指着我，恼羞成怒，却硬是拿不出个项目。在座的都是人精，看到沈佳雪遮遮掩掩的模样，也懂得这次会议并没有表面如此简单。既然沈佳雪你没有做生意的诚信，那我想这场投资会也没有进行下去的必要了。会场上有了第一个人开头，作假的名头不由在众人心中敲定。众人愤然离开，等待他的将是商圈内的唾弃。可对此情景，沈佳雪却连挽救的理由都没有。她看着我，眼神一沉，周身起了戾气。我熟悉这个眼神，在他想拿弟弟威胁我的时候，我不急不忙地拿起手机发给他一张图片。透着风的房子里，几个大肚子女人挤在一张破烂的草席上，每个人的脚上都拴着铁链，眼里透着绝望。这幅场景他不会陌生。一味的顺从换不来平安，只有和歹徒站在同一水平线上，才能有和歹徒谈判的资格。网上爆出某沈总财务作假骗投资，引来行业共愤。这下沈佳雪的公司宛如一座没有援助的孤岛。如果他不继续启动黑色产业，他面临的只有死路一条。可若是他继续，有我这个前车之鉴在，他唯有以身试险，才能让那些替他卖命的人继续信服。风平浪静的表象下，是一场蓄势待发的大战。这段时间，一面吩咐张律师高价收购股份来给沈佳雪施压，营造成高层提前得到了消息转手跑路的假象；一面调查东南亚的代孕产业。只是那个被策反了的手下发了照片之后，就再也没了踪迹。原本的老窝点也做了更变，他做事一向谨慎，当时为了保住弟弟甩出这张底牌，如今再想找到怕是难上加难。但明面上的生意不过就是他道貌岸然的一张皮，唯有抓住地底下的黑色产业，才是抓住他的命脉。可在这方面我却无计可施。时日一久，等他摸清楚我手上的筹码，以他的手段，一切会变本加厉地还回来。我只能一直观察沈佳雪的动向，通过股份施压，静待他露出马脚。却不曾想，最后是我先耐不住性子，提前敲响了大战的鼓钟。这一切源自唐天金带来的消息。沈佳雪很爽快地答应了用弟弟交换证据的谈判。这场交易之后，我们彼此的仇恨要一笔勾销。他不会来威胁弟弟的安全，他背后的黑色产业我也要装作毫不知情。可那些被他害死的亲人，这些年我吃过的苦，又拿什么勾销？我拿着密封文件袋前往约好的酒楼。面前是灯光绚烂的酒楼，我的心宛如死灰。先生，你真的想好了吗？我没有开口，是只身一人往前了酒楼的身影替我回了张律师的话。前半生我轻信他人，引狼入室，害得家族落败。如今我世上唯一的亲人沦落他手，只要能保住他，让一切功亏一篑又何妨？包间在酒楼的转角，还没进门，一块毛巾捂住了我的口鼻，手里的密封袋掉在了地上。我挣扎着想去挣脱那双手，但毛巾上明显涂了药，浑身发软，很快便没了意识。
当我再次尝试活动时，却发现手脚已被捆住，连嘴巴都被胶带贴着。睁开眼，发现我被绑在一间破屋里。我打量着眼前的事物，印有中文字的物品让我悬着的心放下了。但随即我就发现不对劲，这个屋子对于我来讲不算是完全陌生。16岁那年，我意外被拐，当时也是在这个屋子。在我孤立无助之时，是沈佳雪把我救了出去。等警察赶来，绑匪已经没了踪迹。在我年少的心目中，他成了从天而降的英雄。也是从那个时候，沈佳雪正式走进我的生命里，走进了江家。我埋着头，尝试的去解开手上的麻绳，粗糙的绳子越摩擦反而越紧。等我抬头时，沈佳雪似笑非笑地盯着地上的我，藏不住的是眼里的得意。如今的她穿的一件廉价黑色的卫衣，多年的伪装之下，和救我时的模样相差无几。只不过今天她不是来救我的，她就是绑匪。怎么样，这个地方你不陌生吧？江浩，这可是我们第一次见面的地方。他拿着把匕首，冰凉的刀面拍在我的脸上，刀背在我的脸上轻轻滑动着。他张狂得意的模样比刀更可怕。本来当年只是想勒索一笔，既然江家报了警，那我也只能见机行事。哪想到你真把我当成救命恩人。不过这些年也真是多亏了你，多亏了江家，所以我眼里的英雄才是那起绑架案的真凶。刀很冷，如今比刀更冷的是我的心。我心里那块已经死了的地方，如今又被人踩上了一脚。沈佳雪，你可真卑鄙！我弟弟呢？你把他怎么了？你把他还给我！如今我的手脚都被绑着，眼泪含在眼眶里，我极力克制着不让他掉下来。我咆哮着说出的话，却因为愤怒和恐惧带着颤音。他无视了我的咆哮，他起身拿布擦了下刀上的血。我才反应过来，我的脸已经被他划破了，但我毫无痛觉。当他再次蹲下时，他什么也没拿，直视着我的眼睛，一字一句从他嘴巴里面蹦出来：他早就死了。从他的眸子里，我看到了我自己，满脸鲜血，瞪大了眼睛。此刻眼泪因为眼睛的瞪大彻底挂不住了，眼泪滴在了伤口上。我的整个世界经历着惊天动地的疼痛，仇人就在我面前。我奋起身子向他咬去，却被他扇倒在地。如今被捆着的我只能任他摆布，混账玩意，还想着报仇。以前你一家人都被我耍得团团转的，更何况现在就剩你自己，也不掂量掂量自己几斤几两。他还嫌不够。我被他从地上拽起来，劈头盖脸的巴掌正要向我打来，却被突然响起的电话铃声打断。我倒在地上，刚刚经历的打击混杂着恐惧，让面前的场景开始发白，眼皮好重。我摇了摇头，努力让自己听清楚他电话中的内容，连我最后一丝价值他都不肯发过。车正在来的路上，我深知要是被他运到东南亚后，我身上的器官都将被变卖。一旦出境，我将永远生活在暗无天日的地方。挂断电话后，他拍了拍我的脸：接你的车马上就要到了，看来我们要抓紧时间了。他手持着匕首在我面前比划着，闪着银光的匕首将会彻底把我的脸划烂，而我毫无还手之力。家族从繁荣兴旺到萧条落败，生命中经历的一切如同走马观花般回闪。我这一生活得太傻，以至于当我想挽回时，纵使我竭尽全力，终究是一场徒劳。刀子还没落到我的脸上，比刀子更可怕的来了。此刻门被敲响，车到了，我绝望地闭上了眼睛。开门后，只听见匕首掉落在地的声音。
紧接着是一段躁动，来的人说话声传来：“别动，我们是警察。”一切发生得太快，当我睁开眼睛，沈家雪已经被挟持着，按压在地。唐天金从后面跑过来，帮我松开了绳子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沈家雪嘴里嘟囔着这句话。我扭了扭手腕，俯下身子，看着一脸不服气的他：“你把我从酒楼迷晕带出来，才是真的不可能。”他转了下眼睛，看向唐天金，他几乎是咬牙切齿地说出了这句话：“是你。”他反应过来，酒楼分明是唐天金名下的产业。那日，唐天金派出去的人表示，查不到弟弟的下落。这么多天，甚至连小孩的用物都没有。沈家雪只怕是用录音在以假乱真，弟弟的安危凶多吉少。可我不想放弃，于是提出在酒楼进行交易。从沈家雪进酒楼那一刻开始，就有无数只眼睛盯着他。得知他是一个人来，我还是不死心，不顾唐天金的劝阻，被他带走。为了彻底搞清楚弟弟的下落，他似乎反应过来什么，努力去够桌子上的密封文件，妄图知道真相。我一把将他甩到地上，看着沈家雪伸手去拿，近在咫尺的时候，他的手被我一脚踩上去。我居高临下地看着他，全部的力气都被我集中在那只脚上，慢慢地左右碾压着脚底下的手指，发出骨头清脆碎裂的声音。他惨叫着，用另一只手去掰我的脚，此刻毫无尊严地向我求饶：“啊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疼疼疼！你现在知道疼了？那你害我爸的时候，怎么没想到他也会疼？你对我妈赶尽杀绝的时候，怎么没想到疼？你杀我弟弟的时候，怎么没想到疼？他才10岁，他做错了什么？”我说着说着，声音带着哽咽。这些年的恨和憋屈，终于在这一刻得到释放。你害了我那么多亲人，我远比你疼1000倍10000倍。看着跟前的密封文件，我笑着拿起来。你是不是想不明白，我究竟是怎么拿到证据的？他一刻不停地盯着文件袋，想将它看穿。他不相信。他不相信如此谨慎细微的他是怎么落下的把柄。我将密封文件打开后，倒置在他面前，哗啦的一声，数张白纸落下。他不敢相信地瞪着眼前的一切，他不肯放过每一张，却发现每一张都是空白的。是的，我根本就没有证据，我只是太了解他，算准了他的心虚，算准了他的多疑。只是现在一切都不一样了。张律师从外面跑来，他带来的消息彻底湮灭了沈家雪最后的希望。先生，先生，他们都招了，他们正是准备把我拐到东南亚的手下。他们连同被拐的妇女已经被警方拦下。听到这，沈家雪彻底瘫软了下来。可哪有这么容易？他被强行拽起来，跪在我的面前。张律师在一旁念着沈家雪犯下的罪行。沈家雪作为是东南亚代孕产业的主谋，先后害死江父江母，后又对2先生进行绑架，直至害死。另外，撺掇边境人员，拐卖妇女，通过代孕谋财，现已多次触犯我国法律。我的巴掌生生落在沈家雪的脸上，她已经麻木了。与心灵的打击相比，身体的痛苦已经微不足道。现已犯下蓄意杀人罪、绑架罪、拐卖人口罪、违法组织代孕罪，证据确凿。看着面前双目无神、半死不活的女人，大仇将报。我如今不是洋洋得意，而是一份释然。我用平静的语气问出最后一个问题，而这将彻底击碎他的精神。这场官司，如果你出庭，能够判到什么程度？死刑。听到这麻木的眼睛，布满恐惧。半晌之后，空气中漫起一股刺鼻的骚臭味。沈家雪下身
已落得一滩水，他怕到了失禁。判决很快下来，沈家雪的公司被查封，唐天金利用商业空缺发展自家产业。而我在等行刑的那天，那日我穿着一身黑衣，萧瑟的风吹在我的身上，我竟不觉得冷。我一刻不停地看着他，不敢眨眼。啪！枪声响起，跪着的人骤然倒下，血迹晕染在地上。紧接着，刑场外围冲出一群人，拿着刀，准备对这具尸体进行瓜分。沈家雪的尸体将会被运走，以医学标本的形式供人观摩学习。在爸妈的一边，我立下了弟弟的衣冠冢，想必有了这盏灯，他很快就能找到家了。而另一边还有个空缺，那是留给我的位置。如今大仇已报，我有太多的喜悦想对他们说。黄泉的路很长，我怕他们听不清。我慢慢陷入身下的床，我听见安眠药的空瓶子掉落在地，咕噜地滚了一圈又一圈，然后我就再也听不到了。床彻底将我收进去，我睁开眼睛，金色的光刺眼。我从床脱离出来，3个熟悉的人站在光里，大的牵着小的，小的向我招手。我的家人，他们只在等我，而我也奋力朝他们奔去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